椰子清香 ，QQ 弹弹，就是这款椰子大米吐司，咬下去就彻底沦陷了，软糯香甜，完全区别于其他吐司的口感。其原因，这款用的是日清大米面粉，所以才会有软糯的口感，可以说是人人都爱的吐司。制作上也是非常简单，倒入称好的日清面粉，提前准备好的中种面团，接着水和鸡蛋，开机搅拌。还记得前2次发过的大米软面包吗？它们的口感也是类似的哟。9分斤左右加入椰子油，立马就能闻到椰子的清香感。快好的时候检查一下筋度，非常柔韧薄膜状，10分斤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揉成团摆放在烤盘中，基础发酵50分钟。Later， 准备分团，先将桌子上涂一层脱膜油，这样就不会粘了。然后切割成300克每个，记得称一下哟。折叠起来，然后团成圆形，就像这样。随后放入烤盘中松弛30分钟。Soon after， 撒上一层面粉，将面团拍扁，卷起，注意看手法，边卷边压紧，最后揉搓一下，像这样的圆柱体就可以摆放在模具中。我们用的是250克的模具，随后进发酵箱发酵10分满。The next morning， 烘烤前在表面撒上一层面粉，然后割上6道口子。想要割口好看，有个小秘诀就是先割中间，学到了吗？进炉烘烤，不要学我，记得戴隔热手套。1000 years later， 时间到，出炉，状态圆润饱满，立刻脱模，摆放在烤架上降温。冷却后我们切开看看，内部绵密，分布着一些小气孔，手撕的时候就是弹性十足。我先开吃了，咱们下期见。